院呢第一次裁定郑文灿是以500万元交保，而检方提出抗告成功，第二次呢把交保金额提高到1200万元，而检方又再度提出抗告，今天下午将三度召开羁押庭，而跟裁的原因现在也已经曝光。高院认为桃园地院忽略了郑文灿的实质影响力，郑文灿政商关系绵密，人际往来广阔，显然具有极高政治地位以及社会影响力。检察官指称尚有潜在未浮现的相关人，而有勾串可能，并不违反常情事理，更何况现今的资讯流通发达，社群媒体影响无远弗届，便凭着这个资讯的工具来进行勾串，实在不是难事。桃园地方法院表示，收到高院裁定以及卷证之后，立即分案确定承办法官，经法官阅卷后，决定在今天下午2点开三度的羁押庭。而承办法官呢决定在今天下午2点，2点整会开庭。而桃园市议员林涛就表示，哦，下午的羁押庭呢，检方是否再度会释出某些关键人的证据，可能是呢羁押能否成功的决战点。林涛指出，自办从化区出资500万元就打通公务，让郑文灿开绿灯，那一张快速通关的总统府变迁，它的代价或是成本又是多少？还有多少民进党执政时期的总统府变迁变成牟地集团的护身符、通关文牒？而林涛质疑，行政院随后快马加鞭，百里加急，需打点多少？会不会桃园不愿羁押的这一把火是烧向民进党政高层的一把野火？而林涛还说，背后是否有藏进人、涉贪集团还流露在外，有无其他党政高层涉入其中呢？好，那不晓得大家怎么来看这个郑文灿的贪污案呢？现在我们 YT 上也开了一个投票，问大家说，桃园地院今天下午呢会三度开羁押庭，你认为呢？第一个选项呢是郑文灿会安全过关再交保，第二个选项是郑文灿会被收押。那大家呢可以来投票，也可以写下你们自己的看法哦。好，接下来呢让我们持续关注到郑文灿的涉贪案。那对此呢，现任桃园市长张善政他就表示，哦，其实不清楚前朝时期有无中央介入。张善政指出，检调约谈市府的公务人员，他们都是事后才知道，因为不会透露约谈主题，而事前对于案情的发展也无从得知。检调在调查过程里面的保密做得蛮好的，基本上市府就是配合，不管是调阅资料或是公务同仁约谈。张善政提及自己于10日市政会议特别跟所有局处首长、公务员特别强调，上任之初就有要求所有同仁操守是我们非常重要的标准。1年半过去了，我任内对于所有对外的官说都是力挺公务人员依法办事。有媒体追问桃园市政府内的政风会不会启动调查，张善政说，已经离职的前朝市府官员有无涉案我不敢讲，但我有信心在我的任内下面的公务人员应该都是奉公守法，没有问题的。被媒体问到怎么看待黄国昌拿公文指控羁押的台塑集团前顾问廖俊松行贿郑文灿之后上达天庭找总统府，然后一路交办行政院、经济部还有内政部，张善政回应，过去一阵子在前朝的时候有没有中央政府介入，我想我们这边无从得知。好，接着转换焦点呢，带大家来看到的这一位是新北国王啦啦队的成员杨若欣。他在5月份的时候呢，推出了首支单曲。他在里面叙述说，他面对感情啊，在现实跟虚幻间的抉择。不过呢，现实生活中呢，他的情路其实相当的坎坷哦。他说他的前男友呢，是一个控制欲非常强的恐怖情人，他甚至呢还有被对方打过。他另外呢也透露说，另外一任的前男友甚至还有用不雅照威胁他不能分手。杨若欣说，大学时她交过一任男友，对方呢说比她大6岁，隐瞒了其实呢比她大10岁的真相来跟她交往。而杨洋的妈妈认为对方不老实，极力反对两人继续交往。当杨洋打算分手时，
对方却把两人拍的不雅私密照上传到当时流行的无名小站的相簿中，并且上锁。他威胁说，如果不照他说的话，那几点几分就要打开相簿。当时还是学生的杨洋感到非常害怕，跟室友讨论之后决定报警处理。他说已经很害怕了，但是警察为了要确认是不是他本人，还是要把照片全部印出来叫他指认。最后男方和男方家长找杨洋跟杨洋妈妈提出和解，他也要求对方把照片给处理掉，事情总算落幕。不过令人惊讶的是，杨洋之后竟然选择跟男方复合，交往了4年才因为性格不合分手，让他忍不住自嘲，真的很天真又很荒谬。好，接下来呢，让我们转换焦点，看到是道奇队的日籍球星大谷翔平，他在结婚之后呢，生活举动一举一动都是外界关注的焦点。日前呢，传出他花了785万美元，大约是2.5亿台币，买下了一栋豪宅。不过呢，日本却有两家电视台派员到豪宅前进行转播，此举呢，触碰到了他的底线。随后呢，电视台的社长道歉，不过呢，大谷翔平仍然认为新家已经曝光了，没有办法继续居住。大谷翔平买下豪宅一事于5月下旬被《洛杉矶时报》曝光，而富士电视台、日本电视台派员到豪宅前转播报道，导致豪宅的地形形同公开，而且附近的邻居也有被采访。结果豪宅变成了观光场所，很多人都前去观看。为此，他透过球团向两家电视台提出禁止采访，双方纠纷越演越烈。72岁的富士电视台社长冈浩一于7月5日的定期记者会罕见公开向大谷翔平道歉。大谷翔平好不容易砸下钱买下新家，过了一个半月，仍然没有搬家的动作。根据球团相关人士透露，他表示那边已经不能住了，而现在管理该栋豪宅的房仲业者已经准备要将房子出售。大谷翔平会如此注重隐私，一部分原因是洛杉矶现在强盗集团猖獗，他的队友也有遇到强盗的经验。他身为棒球选手，时常要到外地打球，担心妻子独自留在家中会害怕，因此对于新家曝光一事相当在意。好，接着呢，我们把镜头拉回到台湾来。中职富邦悍将今天举行张玉成的加盟记者会。张玉成呢，去年就和富邦多次谈这个合约的部分，那最后呢，富邦是拿出了史上最大约来签下张玉成。张玉成签下3.5年，总值9250万的大约，是创下了中职的记录。张玉成加盟悍将签下的合约超越富邦江绍庆2021年所签的4.5年，总值6120万的合约，成为史上最大约。而目前实领月薪破100万的球员只有林志胜、王维洲、江绍庆，其中呢是以林志胜120万元最高，张玉成破最高月薪纪录。依照张玉成3.5年总值9250万元合约，平均月薪大约是220万元。而张玉成今年跟光芒签下小联盟合约，月薪3.6万美元，大约是台币113万元。若是升上大联盟，年薪将会到达100万美元。张玉成大联盟资历一共5年，有235场出赛、121支安打、20支全垒打、79分打点等相关记录，都是台湾选手在大联盟排第一名的人。而张玉成呢，投入富邦悍将，将会为中职带来新气象。好，这样呢，让我们来看到的是好莱坞女星莎朗史东，她在1992年的时候演出情欲惊悚片《第六感追妻令》，从此呢就奠定了她性感女神的地位。不过呢，没有想到她在2001年时脑中风，消失在荧幕上面整整7年。近日她受访时谈到了这件事情，透露当时财产全数遭人掏空。莎朗史东2001年脑中风，当时只有1%的存活率，而且失去了左耳的听力。他坦言脑出血9天，这段期间一切都改变了，我的嗅觉、视觉、触觉都发生了变化。我有几年无法阅读，看到的事物是扭曲的，并且看到颜色的图案，许多人认为我会死掉。
而莎拉史东花了7年才逐渐恢复。他表示，这段期间我被利用了，我因为事业成功，本来存款有1800万美元，大约是台币的5.8亿元，但当我重新查看银行账户时，钱全部都没了。我的冰箱、电话，所有的东西都登记在别人名下，我变得一分钱都没有。如今已经走出低潮，他说：“我决定活在当下，并且放下过去。我决定不再纠结于疾病或任何苦涩或愤怒。如果你咬进苦涩的种子，它永远不会离开你。但如果你保持信仰，即使这份信仰只有芥菜种子这么大，你也能活下去。所以我现在为了快乐而活，为了目标而活。”接着呢，带大家来关心到的是台湾演艺圈的消息。艺人曾宝仪和宝妈昨天在高雄出席 SPA 会馆的活动。那宝拉们呢透露说，自己现在形同退出演艺圈了，她过着很好的晚年。而被问到说前男友汪建明，他说已经10年没有联络，呼吁大家呢可以帮忙汪建明，多给他一点鼓励。宝妈被问到罹患肺腺癌4期的前男友王建明，他严肃感性地说：“生病很辛苦，我是常年在医院照顾病人的那个人，所以我不愿女儿来医院照顾我。有一年我住院，但我要女儿他们照常开圣诞趴，让他们觉得这是小事。现在肺腺癌比例高，跟空污跟喝水都有关系。杨贵妹她的基金会有说想要帮忙王建明，但是宝妈说她10年。”没有联络过汪建明，所以就给他汪建明经纪人的电话，希望大家可以鼓励他一下。